农民是客厅家清啦，啊，周期若无好哦，一年就去了了啊啦。尤其像现在天然灾害那么多哈，有时候收成会不好，然后连带会影响到收入哈，也不稳定啊。照安落去，我滴卡走的时阵，就爱等来食家己啊。免惊免惊哦，咱为明年的正月初一开始吼，咱的政府哦替咱开办农民退休储金，让咱农民啊退休后的生活有保障哦。为了保障农民的生活，我们的立法院在109年通过了农民退休储金条例，希望借由这个制度帮农民设立一个个人的专户，保障农民退休生活。啊，借问一下哦，啊，家己退休储金还有什么好处？咱的退休储金啊，有咱的政府做位来甲咱缴，咱农民若缴偌济，政府就甲咱补偌济。从65岁开始，咱若缴愈济，就领愈济哦。现在很多福利政策都有排富条款，我想知道农民储金有没有这个问题？各位农友放心哦，咱的退休储金啊，甲老农津贴无同哦，咱是咱家己欠的，家己要领，所以无排富哦。请问一下哈，我这个退休金？如果缴到一半，我没有能力再缴的话，那我以后还可以领得到退休金吗？咱的退休储金呐、啊，是咱家己自愿缴的。啊，你若缴愈济吼，拢甲恁欠伫遐。啊，你囡仔讲无想要缴的时候，咱就卖个缴，到恁65岁才算咱领回来，所以拢无压力哦。你好，我觉得那个退休储金蛮不错的，请问要怎么开户呢？咱的农友啊，拿来办退休储金的时阵啊，只要伊系统的资料齐全，你只要在你的身份证、考者。给你靠着音啊，来办理就可以了哦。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政策，我一听到消息就马上来办了。我从农30几年，从来没有想过说会有退休金。我觉得政府还蛮不错，蛮照顾农民的。感觉未歹，啊，你办手续也真方便，也真简单。啊，所以我一退休我就随来办啦。这政策真正赞，未歹，大家赶紧来办。各位农友，一起加油！